找我有什么事？兄弟，我爸住院了，能借点钱吗？这5000块你拿着，是我刚花的工资。谢了，兄弟。等一下，这里有300，你拿着吧，我哥再想办法。谢了，兄弟。媳妇，今天不能带你去买手机了。为什么？那5000块钱工资我借给我兄弟了。什么？把我买手机的钱借给你兄弟了？你总共有多少钱你不知道吗？你跟你兄弟去过吧。我们分手，分手，分手，分手。So if you wanna dance, the party never ends. So people put your hands up, your hands, shake your body, rock and dance. Let's get ready for the party tonight. 兄弟，5年没见了，还好吗？兄弟，5年前因为你借我那5000块钱，还让你女朋友跟你分手了。这些事我都知道了，我还知道现在这个嫂子，她跟你结婚，她家里都不要你的彩礼钱。兄弟，我这里有20万，你拿着。不要彩礼的女人，你更应该给她一场风风光光的婚礼。走，兄弟，我请你吃饭去。兄弟，你瘦了，看着疲惫啊，一路风尘盖不住岁月的脸颊。兄弟，你变了。